女主播们都是光鲜亮丽，格外迷人，她们的感情生活也是多姿多彩。女主播与男同事经常在一起，难免日久生情，最终成为眷属。傅文晓嫁给模特公司经纪人薛斌。傅文晓1988年出生于四川广元昌溪县，毕业于中国传媒大学，出道前曾做过购物专家。傅文晓老公薛斌毕业于北京大学，是某模特公司的经纪人。刘燕池嫁给富二代施亮。刘燕池四川达州人，演员、主持人。2014年10月7日，刘燕池与富二代男友在印尼巴厘岛举行婚礼。陈荣嫁给海归陈宇。陈荣毕业于上海戏剧学院，凭借《智利大冲浪》而一炮走红，现在是东方卫视首席当家花旦。袁明嫁给美籍华人。袁明1971年3月19日出生于上海，毕业于英国剑桥大学国际关系硕士学位，东方卫视主持人。杨磊嫁给土豆老板王威。杨磊是东方卫视著名的节目主持人，在国内杨磊也是小有知名度。不过杨磊最为著名的事件就是曾将自己的前夫土豆原董事长告上法庭的事。何洁嫁给主播林海。何洁上海东方卫视节目制片人主持人。2007年11月2日，上海 SMG 的两位大牌主持人林海和何洁结婚了。吉雪萍嫁给台湾富二代黑立德。吉雪萍是16岁花季里清纯可人的白雪，娱乐星天地里风情万种的女主播。倪琳嫁给海归。倪琳是上海当家主持，1973年出生于上海，毕业于西北师范大学，对方是海归，比她大一岁，自己经营公司。王萌萌嫁给主播程磊。王萌萌1989年12月14日出生于青岛，毕业于复旦大学上海视觉艺术学院。叶蓉嫁给香港人，算得上知性的女主播，叶蓉绝对算是其中一个。叶蓉是上海东方卫视首席主持人。王金元嫁给复星老板辜广昌，因温柔端庄的知性气质极有观众缘。他的身份是全国最大民营企业上海复星集团董事长辜广昌的妻子。